爱的味道留在相遇的那天，回忆里面究竟藏着什么？我们的爱浪漫了整个夏天，许多少缘才没与你错过。我们的故事也许没人在乎，我只想紧紧拥抱你，心跳让你听到时光尽头，就算没有放手，两个人紧握着双手就足够。命运牵爱的记忆带不走，我只愿陪在你左右。给你买了点零食，进来吧。你随便坐。哎，你在干嘛呢？整理照片啊。这些都是什么时候的照片啊？我们上大学的时候。哇，小萌姐以前是长头发呀，好漂亮啊！你们班男生以前是不是都暗恋她呀？这简直就是女神嘛！如果还能回到过去，回到那个时候，该多好啊！你今天怎么突然有兴趣看这些老照片啊？因为小萌想看啊，她害怕有一些照片只有我有，她没有，她从来都没有看过。她想把过去的照片全部都看看。那这样是好还是不好啊？不管怎么样，他现在想做什么，我们都帮他去实现吧。以前怎么没有听你说过去台湾当交换生的事儿啊？最开始是小萌想去的，我就陪她去了。我还记得我第一次见小萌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大一。当她第一次坐在我身边，我看着她，我就知道，好像这辈子我跟她有某种缘分。
那你就是在那个时候喜欢上他的？说不清楚，说不清楚具体在什么时候喜欢上的他，但是就是希望跟他在一起，一起上课，一起吃饭，一起去图书馆。这种感觉真的很奇妙。既然你这么喜欢他，当时怎么不跟他表白呢？因为跟他在一起就已经很幸福了，就希望一直维系着这种感觉，所以表白不表白已经不重要了。而且还有载具，确实能看出来，你们3个人的感情特别好。我们自称3剑客，说好了这辈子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也明白载俊对小萌的感情，但是3个人就这么一路走过来了，谁也不想打破它。我曾经问过我自己，到底什么是爱？我总结出来的答案是，其实每一个人的爱都是不一样的。对于我郑磊来说，我的爱就是一种陪伴，一种呵护。我非常非常享受这种很温暖的感觉。我觉得爱不一定就是要得到对方啊，可以远远的看着，远远的呵护着。我很快乐。郑磊，感觉这段时间你变得不一样了。大家就这么一直走下去吧。只要小萌能够好好的，小萌、载俊、妙妙，还有你，我衷心的祝愿你们可以幸福。小萌姐，快尝尝我熬的汤。谢谢童丹。怎么样，好不好喝？好喝，特别好喝。小萌姐，其实我很想谢谢你。我跟郑磊聊天，聊到很多你们上学时候的事，他还跟我说了他很多的心里话。那这么说一来，你们俩的关系跨了一大步嘛。一个男人呢，愿意跟你谈他的心事，就说明是他全然相信你的时候。其实啊，我还和他只是停留在良好互动的邻居关系上。只是一直以来，我都知道他喜欢你，在乎你。虽然你一直都跟他说清楚、讲明白了，但是啊，他的心里就一直都有你。
我呢，就好像在跟一个假想的情敌在打仗，虽然是看不见摸不着的，但是他却武功高强，经常能把我弄出内伤。不过现在啊，我终于能松口气了，因为郑磊终于把他的心给腾出来了。其实这一路以来，我也觉得自己亏欠了他很多。不过今天听你这么说，我也终于放心了。绕了这么久，我终于能感觉到，我跟他的关系似乎有了重新开始的希望。是吗？那我真为你们俩高兴。其实真的一份感情，它不怕时间磨多久，你还年轻，有大把的时间。我想前面这一大段过程，我怎么看我都觉得这是一件好事，这样会让你们两个彼此更了解对方，更熟悉对方。如果你们真的在一起了，你们才可以相处得更好。小萌姐，真的要谢谢你，要不是你一直鼓励我啊，我可能也等不到这一天。你就别谢我了，是你的，终究是你的。如果你真的想要放下，老天也会让你提起来的。不过，以后你要好好的对待我们家郑小磊，不许欺负他。知道啦，快喝汤吧，凉了就不好喝了。你怎么停到这里啊？你还记不记得这里？哦，是不是那个晚上，我的车子在这里抛锚？是这里吗？我们怎么到这里来了？你还记不记得那天晚上你跟我说了什么？你说你也懂我，我也懂你，我们为什么就不能试试在一起？他也懂你，你也懂他啊，那你们也相处得挺好的，你怎么就不能试试在一起呢？
那这么一来，我也懂你，你也懂我，我们俩处的也挺好的，你怎么不试试跟我在一起啊？看吧，爱这个东西，感情这个东西，要不要在一起，是不能被说服的。小萌啊，我想谢谢你把妹妹交给我，让我开始学习怎么当一个爸爸，让我开始知道生命中有一些爱是任何东西都没有办法去衡量。你一直觉得是我给妹妹有一个家，但其实是妹妹给了我一个家。我想谢谢你，让我做一个更好的人。这8年来，我什么都不敢做。今天我带你回来这里，是因为我想告诉你，我不想再有任何遗憾了。爱情像花火美丽，腾空了所有难题，手牵着你，我就不委屈。原谅我挥霍任性，用光我所有力气，甜言蜜语就活下去。爱情是不归的旅行，旅行是有你的你还记不记得风景。我为什么要学建筑？我爱你，音乐就是流动的建筑，而建筑就是凝固的音乐。他们两个，一个是听觉的感动，一个是视觉的冲击。我喜欢他们，是因为他们同样都有理性的美，他们讲求张力、比例、素材，但同时呢，也要呈现感性的美。如果说音乐是音乐家给世界写的声音，那么建筑是建筑师给大地写的情书。我想要做那个写情书的人。当然记得。我觉得音乐是流动的建筑，而建筑就是凝固的音乐。它们两者，一个是听觉感官的感动，另外一个就是在视觉感官上的震撼。如果说音乐是音乐家送给世界的声音，那么建筑就是建筑师给大地写的情书。我相信在每一个人的眼里都会有自己家的样子，而在我心目中最温暖最理想的家，它并不是冰冷的钢筋水泥，
它不仅仅要符合人的需要，它还要跟大自然相和谐，让天地人都感受到温度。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它是爱的所在，和爱人一起相融相依，那里是满载着爱的地方。这是我写过最温暖的情书，来献给我最爱的宁小梦。想按下暂停，那些错失过的风景，等到爱的再次光临，换种身份为你放映，多少夜的孤单，无声的呐喊，岁月里轮转，嘘寒问暖，想要填满你的脆弱不安，游荡的步伐，它终于到达了彼岸，历经那些黑暗之泪和幸福交换，你要知道。爱情或许来得太晚，却不觉长。怎么我才等到你？我们漏掉的时光，如何加倍弥补遗憾？相爱很晚不算晚，只要你未走散。爱还有机会能圆满，把疑问藏到心底，即便是伤痛不已，假装梦还没醒，你从来未觉醒，我多想按下暂停，那些错失过的风景，等到爱的再次光临，换种身份为你放映。才等到你，我们漏掉的时光，如何加倍弥补遗憾？相爱很晚不算晚，只要你未走散，爱还有机会能圆满。
教授，当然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有个会，等很久了吧？今天不是假日，我又来的突然。喝点什么？先生，您需要喝点什么吗？给我一杯拿铁，谢谢。好的。您怎么突然过来了？来看小萌？来看看你啊。看我打个电话我就去杭州了，还麻烦您跑一趟。是我要来见你，当然是我来了。您最近身体怎么样？我很好，就是小萌，她不太好。我都知道了，怕我伤心，你们都瞒着我。教授，您是小萌最亲的人，小萌也知道，如果您知道她身体的状况的话，肯定会非常担心，所以就不让我们告诉你。她也是好心，您就别怪她了。但是您放心，小萌的病情其实还好，比起8年前没那么严重。你想那时候我们都熬过来了，这次没问题的，肯定没问题。当然，我今天来就是要谢谢你。你谢我什么呀8年前在美国，小萌发病了，当时她人生地不熟，我又鞭长莫及，多亏了你，在她身边忙里忙外，前后打点。这次她又复发，又是你帮着联系病床，联络他在美国的医生，又请杨医生特别关照小萌。教授，这一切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你对小萌太好了。你这么说有点见外了。你看，在我上学的时候，您那么照顾我，没有您就没有我的今天。其实，在我心里啊，一直把您当父亲一样。我跟小萌青梅竹马10几年了，那可以说我也算是看着她长大的吧。在我心里，小萌她就像我的妹妹一样。那您说我不照顾她，谁照顾她呢？当然，你的心思我明白。可能是小萌没这个福气吧。上学的时候，我记得您跟我们说过，举过一个例子，一栋成功的建筑，应该是从任何一个角度看，都是完美无缺的，都是能够振奋人心的，这才是完美的建筑。我觉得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是不是也应该是这样的？无论彼此是什么身份、什么关系，都不会影响到相互关心、相互爱护。我觉得我跟小萌就是这样的感情，所以您不用谢我，真的不用。当然，有你这样的学生，我很骄傲。你对小萌的病情有什么看法？也许是因为你们给他的爱让他太快乐了，只有心情快乐才会对病情有帮助啊。所以你
对小东的病情还是挺乐观的，是吧？是，我是挺乐观，但是未来的事情谁也说不准，我们只能尽力控制，但究竟能控制到哪一步，并没有100%的答案。但是，人活在希望当中，总比绝望当中强，不是吗？这一场。老人家，您听到的消息啊是真的，我们是免费帮张奶奶返修改建的。哦，我家也有问题呀，你们能不能也帮帮我呀？我们这个是一个公益团队，如果确实是经济上无法承担，又确实存在问题的话，我们会给您提供帮助的。哎呀，我家也很困难，我老伴过世啊，就我一个人，靠养老金度日。我家水管也裂了一次，没钱换了，我就找人呐。帮我修过，但是没修好，以后就一直滴滴答答，墙都淋湿了。这样吧，老人家，您别着急，您留一下这个您的地址和联系方式，到时候啊，我派专员上门调查，好吧？好好，谢谢啊！不要紧，不要紧，不客气。谢谢。这是我调查过的几户人家，确实是需要帮助，您看一下。工人们的保险都买了吗？放心吧，买保险就是保平安，工人的安全必须要重视。好，那我先过去了，忙吧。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你。对啊，真的是好久不见。你还好吗？我很好。半年前你离开欧斯顿去旅行，我以为你不会回来了。唉，其实我早就回来了，只是没有通知任何人。这一次出去了，我才发现，世界上原来有那么多需要帮助的人。我就回来成立了这个公益社团，帮需要帮助的人改房子，也算是发挥特长了。正好，那孙妮姐，让我加入你的社团吗？我也想出一份力。真的吗？真的啊。那我们是求之不得。我们特别需要像你这样有才华的人。那不需要考核啊？别人需要，你不需要。谢谢你。是我要谢谢你。你还记得吗？你一直带着它。这个日记本。半年以来，每天我都在记录，我都会把那些特别温暖人心的小事写上去，所以它是我一份非常珍贵的回忆。相信以后会有更多美好珍贵的回忆，一定会有的，一起加油。帮我们准备那么多好吃的东西。来吧，谢谢爹地。对了，小萌要去参加癌症希望基金会的演讲，要不要我们先帮他听一下？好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宁小萌。
我母亲为我取名的时候，希望我像柠檬树一样，拥有强韧的生命力。小时候的我，并不知道生命力真正的含义是什么。我的成长和大家都一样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念书的时候，我不常被老师点名，可是长大之后，我常常被老天爷点名。所以我经历了2次癌症发病的过程。第1次发病是我22岁，我人在美国。那个年纪的我，青春狂妄，我一直以为我有大好的前程，有花不完的时间。生病了，我才发现，我不能把生命视为理所当然。每一天能够睁开眼睛，都是值得感恩的一天。8岁那年，我失去了母亲，所以我的整个童年都是不快乐的。于是，当我知道自己要面临死亡的时候，我擅自做了一个非常错误的决定。我放弃了未满周岁的女儿。我以为他不曾拥有，就不会失去，不会像我一样有一个不快乐的童年，像我一样痛苦的成长。可是我这个选择，让我变成了一个自私的母亲，也连累了我最好的2个朋友。老天爷对我是宽容的。8年之后，我有机会弥补我的过错。我和我的宝贝女儿团圆了，享受了亲情的温暖。可是却在这最美好的时光里，我又发病了。可最奇妙的是，第2次发病我并没有那么害怕。我开始学习好好的告别，安慰爱我的人，鼓励我爱的人。我终于体会到，人生是一场爱的学习，爱是我们活过的证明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什么都会消失，只有温暖的爱才会留下来。现在我也终于明白了妈妈对我的期许。生命力不是什么难以理解的东西，生命力是爱的力量。未来不管哪一天，我在天上遇到妈妈，我终于可以很骄傲地告诉她，我是一棵柠檬树，生生不息，勇敢向上。谢谢大家。
我叫左妙妙，最爱我的人是老爸，最疼我的人是我妈妈。今年暑假最难忘的事情，就是回到垦丁，看见垦丁的海洋，还有我喜欢的朋友。常常有同学问我，上海跟垦丁哪里才是我的家？我问妈妈，妈妈说我出生在大地上，整个世界都是我的家。这个答案有点难懂，我也去问老爸，老爸说，只要那个地方有我想念的人，就是我的家。这样我就懂了。所以我有2个家，一个在垦丁，一个在上海。无论住在哪一个家，我们都是幸福的一家人。欢迎来我家玩，我会给你一个温暖的拥抱。爱情是不归的旅行，背包塞满满的勇气，哦，不经意尝尽你的风景，就回不去。青春等一等就过去，谁不是写一写又爬起，只为心底那句话冒不停，说我爱你，我爱你。爱情像花火美丽，腾空了所有难题，手牵着你，我就不委屈。原谅我挥霍任性，用光我所有力气，甜言蜜语就活下去。爱情是不归的旅行。